他的意思让我挪走。当时我就是临时放了一放。我挪走的时候吧，他就给我找我要钱，要200块钱。男子占了大妈车位，没想到大妈不好惹，当机立断堵住出口要钱。男子只喊冤，我就临时停一下而已。王女士说，她发现车位被占之后，立刻打通了车主的电话，但不是为了要钱，只要对方把车挪走，让她有地方停车就行。让她没想到的是，车主竟然说他不在本市，没法挪车。不在本市，你的车是怎么跑过来的？王女士不太高兴，直接说，你不挪车就交200元停车费。这个威胁非常有用，车主立刻变了态度，说他会找人过去把车开走。我等他半个小时，他没来，他从1点到5点才来。他等了这么久才等到车主的朋友，但没想到人是过来了，但并没有和他沟通，而是跑到物业那里，给了物业100块钱，想把车开走。王女士懵了，她占的是自己的车位，也是自己打的电话，为什么车主要去找物业？要200块钱，我就没给他，他把我车给堵住了，不让我出去。我在下面等你半个小时，你不来挪，你从1点到5点才来挪车，你那是挪车吗？他占了自己车位还理直气壮，王女士怒了，立刻把自己的车开过来，堵住出口。你不想挪车是吧？干脆别挪了。他来了，他也没给我打电话，他直接这样上物业交费，上物业交了费呢，物业让我就挪车，他也没跟我说什么，我就给他挪车嘛。车主也很委屈，我就临时停了一下而已，还不到1个小时就要收200元，而且不是你说的，物业规定占别人车位要罚钱吗？既然是物业的规定，当然要去找物业交钱了。何况找王女士要交200元停车费，找物业只需要交100元就行，她肯定要去找物业呀。谁能想到这个行为惹怒了王女士，现在出口被王女士的车堵住，她就算想挪车也挪不了了。这样僵持着也不是办法，她的车开不走，王女士的车进不去。节目组从中调解，建议车主让朋友过来把车开走，车主立刻同意了这个方案。他表示，只要王女士把车挪开，他立刻把车开走。给我那个钱吧，我是根本我就不想收人家，我只是说，我跟他打电话，我说你占我车位了，你给我挪车，他说我不得听到。让人惊讶的是，王女士立刻同意让他把车开走。她说她又不是为了200块钱，纯粹是占她车位的人太过分了，让她挪车还百般推辞，她才用钱威胁对方。王女士说，这个车位也不是她的，是她租的，她平时停车也需要交钱。关于这件事，节目组也联系上物业，向他们求证事情经过。是不是有人过来交了钱，交了100块钱？对啊，确实有这么个情况。他在这儿租的车位1年是多少钱？1年700。占用别人车位本就是车主理亏在先，节目组劝说车主尽量不要这么做，如果非要使用，也应该尽快挪车，不要对车位主人造成麻烦。车主的朋友连连称是，并向王女士道了歉，之后把车开走，事情得以圆满解决。自己的停车位被他人霸占，大家平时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呢？在遇到这种事情时，先不要着急，如果对方车上有电话号码，可以拨打过去，让对方挪车。如果没有电话号码，也可以拨打114挪车电话，提供对方的车牌号和车型。114就会帮助我们联系车主。如果车主实在不愿意挪车怎么办呢？可以看一下车主挡风玻璃上贴的保险标志，打电话给保险公司，说你把他车撞了，让保险公司联系车主，想必车主会立刻赶来。希望这个视频能对你有所帮助。在这里也提醒大家，尽量不要占用别人车位，实在是遇到特殊情况，也应该快借快还。对于这件事，你有什么看法呢？在评论区说说吧，我们下期见。